又到了今天，其实一天可能可以讲好几集。各位观众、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海恩。今天多了一个耳机，因为我要同时监听我自己讲话的声音快或慢，这样慢慢去改善品质。还多了一个漂流木，在我家门口走100公尺就有海滩。我现在没有住在台北，如果认识我的朋友们，很久不见了。呃，其实今天很快了，我想把昨天没有补充完的这个 wine 的部分呢，把它解释清楚。也许我会加字幕在底下，但是这个字幕并不是我等一下要讲话的字幕，而是我有一篇文章在提到有关于这个 wine 的定义，然后为了考虑服务到有一些别的国家的朋友，我打算把那篇文章翻译成为英文，然后直接丢在这个字幕区，然后我会跟他们说，底下的字幕跟我上面讲话完全是有关系，但是并不是逐字翻译啊，因为我也不打算这么做，我也不打算去念那篇文章。我觉得我跟懂中文的朋友，我们就用沟通的方式讲会比较清楚。这个是，如果你有看到字幕的话，那个英文字幕会不一样，好，会不一样。但是我还在考虑要不要做了，因为有点麻烦。回到 wine 本身哦，wine 这个字呢，其实如果你去查英国的韦伯斯特字典或者什么任何大字典都是一样，wine 的定义其实本意是酿造酒，酿造酒，请注意酿造酒跟蒸馏酒的差异性。蒸馏酒就是还酿造完的东西，你还要透过一个昨天看到这个容器，这个禁止酒驾、禁止未成年禁止喝酒这些东西，这个呃去经过蒸馏之后，把酒精跟水分开，香气分子分开，然后提高的酒精浓度。这在古时候为什么蒸馏酒会盛行，就是因为这样子的酒精浓度高，酒比较不是比较不会坏，就是根本就可以保存很久。所以考虑到喝的话呢，基本上传统都是蒸馏酒，这部分还可以牵涉到木桶，因为你要去运送，所以有关于木桶这个以后我也会介绍。现在很多 whisky 的朋友在那谈这个木桶，谈了半天我搞得清楚木桶是要干嘛的吗？最近电视上有个广告在讲这个某某酒，它经过什么什么设计，先经过什么桶的成年再用什么桶。我跟你讲，那广告设计人是白痴啊！这样你骂人的话不好，就那个人设计人不太懂得，真的不是完全懂。通常设计公司跟产品在贩卖产品的公司呢，基本上是对不起来的。我不晓得他们的 product manager 跟这个做这个广告策划的这个人彼此之间有没有沟通过？哎，根本就不对啊！里面有可以吐槽的地方，我不想吐槽而已。不然这样每天我录影片，大概可以录十几集都没什么问题。我说过，我自己在我自己的网站上面写这种新闻评论，其实写了100多篇了。有些东西真的很可笑，有些东西真的很好玩。里面包含日本酒跟葡萄酒。那今天其实还另外一篇新闻是谈到日本酒的部分，日本酒要把什么什么协会要把日本酒酿造流程拿去什么世界遗产什么，反正联合国那个什么要申遗嘛，就是申请这个世界遗产，因为最主要是病情复发酵的东西，它里面的翻译也有错字，因为这个也许明天吧，晚一点我再来讲。这个很典型，连日本人都搞不清楚的东西。回过头来讲 wine 是酿造酒，各位请记住酿造酒。那我也没有讲说是葡萄酿造酒，或是
米的酿造酒或麦子的酿造酒，没有。酿造酒就是一个简单的方法，就是说要有糖，然后水是溶剂，请注意水是溶剂，并不是水是有参与化学反应，它也许有参与，但是最后结果并不会产生出，并不会因为有水而产生出别的东西出来，水只是溶剂而已，有点像我们在煮东西放到水里面搅一搅，它比较容易融化，然后另外一个东西也放进去搅一搅，那彼此都融化了就比较好去做结合。所以其实就酿造很简单，就是只是把葡萄糖，请注意是葡萄糖啊，各位可以去查这葡萄糖这个分子，这化合物吗？哦，这个它的本身的分子量很大哈，但它比较结构比较松散。那它经过水，在水的这个状态底下，溶剂的状况底下，呃，分解成比较小，不是葡萄糖分解哦，是葡萄糖本身本来这一个一个结合在一起的，那粘在比较紧的，然后变成单糖，这一个一个是它本来也不是双糖，而是它可能就是比较比较粘在一起这样，它水之后就让它们整个稍微散开一点，这时候酵母菌呢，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因为它是菌类嘛，把它想象成一个怪兽，它就是吃这个菌，吃这个葡萄糖，然后产生代谢，就像人吃的食物产生代谢，代谢就是产生能量嘛，产生这个能量是什么？就是热量，然后会吃完了当然会拉什么呢？人会拉什么？酵母菌它也会拉一些东西啊，人也会别的不要讲，人会排气吧，排气放屁哦，对，那当然酵母菌就没有，它比我们高雅一点，它排出来的东西是二氧化碳，就是经过这个葡萄糖经过水的溶剂的这个帮助底下，酵母菌酵母菌吃它是透过分泌一个糖化酵素的一个酶啊，这个转化酶，把这个东西消化了之后呢，转变成为乙醇，乙醇也是一个它的分子量好像48吧，比那个氧的分子量还要大，然后它是一个碳氢化合物，然后再加上 CO2 二氧化碳，再加上很多没有写的东西。举例来讲，有些相似分子，酯类，除了醇类、酯类，可能还有酸类等等的。一个发酵的过程，其实时间，不是时间很长，是经过很多程序。我记得至少要经过10几种程序，绝对不是我们看那个化学分子式这种，葡萄糖放在左边，一个箭头过来，然后就变成醇类跟二氧化碳，然后中间可能还有热量，还有其他的相细分子，没有那么简单，它是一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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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去进行的。那在这进行中呢，当然会产生各种各样的比方讲也会有产生甲醇啊，也会产生丙醇啊，什么那些，还有各种各样子的一些奇奇怪怪的芳香物质等等的。这些东西呢，有的多，有的少，这个跟酵母本身的特性也有关系，还有你的酿造环境本身都有关系，能不能产生，能不能留住，那个东西就是不一定的。所以我们在谈 wine 的酿造酒酿造的时候呢，首先要考虑到的就是知道要有葡萄糖，单糖的葡萄糖，当然可能还可以有才有别种单糖了，但是我们先简化讲，就单糖葡萄糖，然后有水的溶剂，水的溶剂很重要哦，即便它没有参与作用，但是没有它是往往不可能产生这个发酵作用的。你可以把它想象成酵母菌，它吃东西吃干的它吃不下，它一定要喝一点水才可以那种感觉。然后会产生醇类，各种醇类，那主要是乙醇，中间当然也有可能会产生甲醇。如果是有化学背景或是有一些医科背景的朋友们，应该知道甲醇对人体是有害的，少量还好，多量就有害。这部分我稍微岔开话题一下，就是说，有一阵子日本的烧酒呢不能进到台湾来，就是因为它在酿造
特别是谷类的东西，因为它是用地瓜哈，这叫玉烧酒。那酿造，然后在蒸馏的过程中，容易它产生的甲醇的这个数值呢，呃，日本跟台湾的规范是不一样的，我们允许的那个甲醇的含量跟日本是不一样，日本是可以允许的比较高，但是对人体还是就是没有那么大无害了。简单讲是这样，我们相信日本人的做事方式嘛。但是对台湾人来讲，当时台湾的我忘记是经济部还是海关，就是对这个是有疑虑的，因为跟我们的国家标准是不合的，所以有一度时期是不能进口的。所以厂商的做法就是要出口到台湾来之前，正式的厂商了，有没有走私的我是不知道，有没有自己试一下带货的我不知道，有我也不能讲，我不知道。那正式进口的呢？它可能就在出口前还要再加水进去，所以稍微调整一下，可能加酿造用酒精或者什么的，我不晓得，反正就去调整，让它的甲醇的在量测的比例上呢就没有那么高，就符合台湾的标准。这些都是故事，这些东西都是你在喝酒时候不会知道的东西，但是我知道，就是我一开始在第1集、第2集很少人看。拜托各位多看一点这个频道啊，让这个人数多起来，而不是只是订阅而已。因为你如果没有看的话呢，这个他冲不到那个时数，我就不能去不要讲赚钱啦，就是自己觉得也很沮丧，因为我讲话讲半天没有人看，这样很难过，真的很难过。按赞当然好啊，然后这个点阅稍微看一下，让他自己去跑嘛，把它当成我在讲笑话，15分钟以下到现在3分钟而已。那以上呢，我已经把 wine 这个稍微定义了一下，从头到尾我有没有提到 wine 一定是专属于葡萄酒？没有，我讲的是酿造酒。可以很简单的讲，我讲的是真正的在字典上的原意。可是为什么我们现在都讲 wine 是葡萄酒呢？主要是因为以葡萄来讲，它天生非常特殊，它拥有糖分，拥有水分，而且高糖分、水分又多。然后葡萄当然这个整个菌株，就是这个葡萄果啊，或者是这个葡萄叶上面，这个它生长的场地上面，这个酵母，我们讲说天地人嘛，风土嘛，它也算是一种，就已经涵盖在里面了。所以葡萄是很容易发酵成为酒的，在更早的年代的时候，而且成功率比较高。所以因为它一定的糖分真的很重要，我们保存东西呢有几种方法，很甜很咸，放油，或者是放很甜很咸放油，还有什么方法？放辣椒吗？好像不是。我记不起来了，反正就是很极端的一些东西，然后让它细菌没办法生存，或是不能生存状况底下，东西就不会坏，这是保存食物的方法或是很酸的环境很酸的环境，其实好几种泡菜嘛。那外是在其他的果实，比方讲苹果、草莓，或是 even 是杨桃好了，不是杨桃，那个樱桃好了，它的甜度可能都没有葡萄这么高，所以它不容易酿成酒，或是酿酒过程中很容易失败。所以葡萄因为很容易酿造，所以造成了说很多酿造酒基本上后来都是以葡萄酒为主，再加上还有一些宗教因素嘛，因为人家讲说葡萄汁的颜色很像是就是血色嘛，就基督之血嘛。然后在早年代的时候，都是在西方那边是以这宗教为主，天主教、基督教等等，这个我没什么研究，但是我们都知道说有所谓的圣餐、圣血这些东西。那葡萄酒就被当成圣血来在布道的时候发给这个群众，所以早年代的西方的很多修士、教士等等都是酿酒的高手。这有一个很有名的故事，就是 Dom Perignon，就是酿这个
香槟王的这故事，以后有机会再来讲。我想要多讲点日本酒，不是讲葡萄酒。OK，这时间到了15分钟了，但是我还没有讲完啦，怎么办呢？我现在就把葡萄再收尾一下，就是说，所以现在我们在看到 wine 这个字的时候呢，你看字典它也会除了第一点提到说它是泛指所有的酿造酒，酿造是 fermentation， 名词是 fermentation，但是他后来有说，因为约定俗成，大家现在讲 wine 几乎直接想到的就是所谓的 grape 就葡萄酒，甚至连 grape 都不写，就写 wine。所以清酒我们叫 sake， 但是 sake 是日本话，清酒是我们的讲法。请注意哦，我顺便纠正一点，日本酒并不就是清酒，日本酒只是在日本生产酿造的酒，制造的酒，各种加工的酒，清酒只是其中的一种而已。所以讲日本酒就是清酒，可以，那是一个有点带生。如果是你不知道其他酒种的话，你可以讲日本酒就是清酒，但是基本上清酒只是日本酒就日本生产的酒的其中一种，而且是很有传统的。那清酒呢，我们日本话叫 sake， 很多国家也叫 sake， 都已经习惯了。就好像柿子，在法国你如果买到柿子的话，在西方那边他们本来没有这个东西嘛，现在有，可能是移植过去的，那个他们叫做 kaki K-A-K-I 吧 kaki， 我不懂日文哦，我发音不标准的话就原谅我。那 kaki 就是日文的柿子。那所以回过头来，清酒我们叫 sake， 外国人也叫 sake， 但是你在正式的场合，如果我们要称任何的酿造酒的话，你知道酿造酒是写 wine， 那清酒是用什么酿造，就是前面就要加这个字，这个原料，所以清酒英文的正式的称法可以称为 rice wine， 米做的酿造酒。当然你讲 sake 可能更多人知道，但是 rice wine 是很正式的称呼。另外，如果是苹果去酿造的呢，可不可以？可以。那你说苹果怎么酿造？榨汁嘛，再去处理嘛。反正你知道，就是我刚刚讲要有糖分就对了，要有水分，要有糖分。那苹果酿的酒就是 apple wine， 好，然后这个如果还有别种酒的话，那就是你前面就加那个原料的名称而已。但是这边我先买一个点，就是说在台湾这一套呢，有时候会造成误解。我要结束了，就是说各位可以思考看看哦，台湾也有很多观光农场，你有没有买过凤梨酒？你有没有买过芒果酒？你有没有买过草莓酒？你有没有买过当归酒或什么各种各样子的酒？有的你可能买过，但是按照我这样的讲法，难道他们也是酿造酒，他们也是用那个去酿造的吗？这个答案呢，我会在下一期来做解答。反正今天各位只要简单的知道 wine 是一个酿造酒的代名词，前面加这个原料的本身的名字，加上 wine 就是这个什么酿造的，草莓酒或者是葡萄酒，米酒，这个清酒、米酒这个一样的意思啊。那把这个 wine 在经过蒸馏之后，它后面还有一个流程，这以后我再讲，它就会变蒸馏酒，是另外一个等级。但是一切的开头都是从酿造酒开始，就跟 wine 这个字是非常有关系的。那今天就介绍到这里，因为其实我都是一镜到底。我再提醒一下，等一下可能会有字幕，这字幕的英文字幕其实是另外一篇文章，然后是我在用是把它介绍 wine 的一些东西，但是它跟我现在直接讲的东西意思是差不多的，只是对不起来，就是没办法一个字一个字去对。我习惯是用口语来讲。
20分钟，我们把它做结束。谢谢，拜拜。